中度台风画加沙在早上8点的位置，来到俄伦比东南东方大约770公里的海面上，预估会向西北西方向往巴士海峡接近，而它的强度在今天会增强为强烈台风，也预估在今天接近星期一、星期二2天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，而在影响我们的时候将会以强烈台风的强度影响我们。目前，随着它接近我们气象署发布的警报区域是海上警报、台湾东南部海面以及巴士海峡。其实台风渐渐的在接近台湾附近，已经有长浪的现象。但是随着台风外围环流渐渐接近，我们预估从今天开始，尤其下午到晚上，渐渐的。基隆北海岸、东北部地区、花莲地区渐渐会有一些间歇性的短暂阵雨，而另外在台东以及桃园以北其他地方也会有零星短暂的阵雨。但至于其他各地，可以看到阳光在同样的中午以后，中南部地区会有午后雷阵雨，其中在嘉义以南的地区，尤其在山区可能会出现局部性大雨。所以今天随着台风靠近东半边为基隆北海岸，渐渐的有一些降雨的现象，而到明天星期一和星期二2天，台风影响最明显的时候，提醒大家，整个东半部地区，还有基隆北海岸，甚至屏东地区，还有各地山区，渐渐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，尤其在花东地区、宜兰山区、屏东山区、高雄山区，可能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。那当然，可能在中北部地区，渐渐的随着台风外围环流接近，有一些云系飘过，云量增加，有一些短暂降雨的情形。而至于在星期三白天以后，虽然台风渐渐离开，可花东地区的降雨还是会持续啊，也会有一些持续的大雨的情况。那在这种天气形态之下，今天我们从现在都可以看到阳光哦，而渐渐的在东半部会有些零星的降雨。画加沙台风来势汹汹，这可让嘉义、台南民众心急如焚啊！主要是丹纳斯造成的灾情，到现在还没有修整好，不少居民很忧心，大雨一来又要漏水了。而农民也很怕，因为像台南东山的椪柑，再过1个多月就要进入丰收期了，画加沙来就怕又有农损。我用这些碳来洗的，是哦，看看你，哦，你给我这嘛弄这个。前几天午后强降雨，房子还没修好，外面下暴雨，里面下小雨，屋主只好用水桶来接水，但大水还是灌进家里。车吼，这时间甲用的，无这嘛拢会流啊。这拢会流水吼。贵阳要少人呢。这压袂好哦。7月中，丹纳斯台风重创嘉南地区，因为叫不到工人，已经2个多月了。嘉义跟台南还是有很多民宅跟王小姐家一样千疮百孔，但下周一号称挑战今年封王的画加沙台风要来，眼看丹纳斯造成的破坏都还没修补好，屋顶屋檐还是帆布替代，灾民焦急万分。嘛是烦恼啦吼。烦恼啊，还讲要过来啊，唔睇得多啦。不止屋顶破洞，天花板漏水，电表挂在墙壁上摇摇欲坠，旁边的铁护栏也被拆到稀巴烂，通通都从丹纳斯，到现在都无法处理。然而心急如焚的，除了灾民，还有农民。虽然龙眼已经到产季尾期，台南东山农民还是加紧采收，就怕龙眼树受风面积太大，龙眼果实也被扫掉。我们那种进来全部收了对啊。系啊，形容无来风景啊。对，无迄风台来。即摆就叫风台半年咯，搁差不多加个月吧，搁到加个月就拢差不多咧大采收啊啦。同样是东山名产的椪柑，就快到丰收季节，却遇上台风，无法提前采摘，只希望画加沙别带来太多灾情。东森新闻吴新梅在嘉义台南的采访报道。画加沙台风来势汹汹，而且还在持续增强。现在有最新资讯，马上请韵涵带我们去看。好，仲祥的确在稍早8点30分的时候，气象署已经针对画加沙台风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我们从最新的这向日葵卫星，你可以明显看到它的结构，还有它整个半径相当的大，而且相当的扎实，距离台湾也已经开始逐渐逼近当中。此刻你可能会想说，奇怪，外
外头这大太阳的天气，感觉没有什么台风的影响。但是随着这画家沙台风逐渐逼近台湾的过程，那么接下来它的外围环流就会从今天的下半天入夜之后呢，东半部地区、南台湾，尤其是恒春半岛，感受上的风雨就会越来越强。而且气象署也预估在今天的晚上，也许是在晚上的8点半这一报会发布它的陆上台风警报。那么这样的一个画家沙台风，它的警报单最新也出炉了。来看到这一张，就是稍早气象署所公布的这警报单内容。目前海警范围包括东南部海面，还有巴士海峡。要留意，在明天早上8点的时候，你看到画家沙台风它的暴风圈就已经进入我们的海警范围，而且开始逐渐靠近台湾。也就是说，接下来可能沿海的风浪会相当的大。此刻已经在南部还有东南部刮起了这个2公尺浪高的长浪了，所以没事千万不要靠近海边。我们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带你掌握，海面上相当热闹，不仅有现在的这中台画家沙，还有抢先一步变成强台的浣熊台风。不过浣熊台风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，但是接下来由于这画家沙还在持续增强，很有可能接下来也会变成强台。海面上双强台的状况下，值得关注就是画家沙它逐渐逼近的过程对台湾的影响。我们透过潜势预测来看到比较详细的更新资讯。目前它已经距离台湾剩下鹅銮鼻东南东方的770公里的海面上，方向是西北西转西的方向，速度是持续的加快，朝台湾靠近。暴风半径来到了280公里，而且未来预估这画家沙台风还有可能再变胖，来到300公里。所以说接下来它影响台湾究竟如何呢？我们透过影响时序来看到会更加清楚。刚刚有提到，因为它是一个偏大的台风，所以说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刻就会落在明天到后天，也就是周1跟周2这段时间。你看它的暴风圈，尽管呢够到台湾陆地可能只有一部分，但是因为呢在明天的早上它就会碰触到我们的海警线，明天的下半天暴风圈就会触陆了，要到礼拜2的上午暴风圈才会脱离。所以说影响台湾不仅仅是带来东半部的降雨，南台湾的雨势，尤其是在花东还有宜兰高屏的山区，就要留意可能会出现豪雨发生，沿海也可能会出现10级以上的强阵风。我们再来看到是雨区4分割，来看到更详细的降雨分区。今天感受上可能还不明显，甚至在西半部还明显还晴朗的天气，但是今天入夜之后，东半部的降雨随着台风逐渐靠近的过程，由于是逆时针转的关系，雨会渐渐的甩进来，那么呢整个宜兰、花莲还有呢基隆北海岸的降雨也会逐渐增加。明天白天上半天东半部的降雨逐渐开始明显，尤其到明天的下半天，整个东半部一直到恒春半岛会呈现紫暴状态，到时候就要留意刚刚提到的宜兰、花莲还有台东跟高屏的山区可能会出现豪雨。不过这一回由于它的路径偏南，所以西半部的感受反而会有高温情况发生。来看到最后一张是高温资讯，要特别再次提醒您，由于受到台风因为掠过巴士海峡的关系，背风侧的尤其大台北地区还有中部地区以及桃园、新竹、苗栗这些地方都要留意可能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，就是因为受到背风沉降影响，所以说反映说大台北还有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留意高温情况了。以上呢是这节有关画家沙台风的最新资讯，再把时间还给仲祥。好，谢谢韵涵的详细说明。没错，气象署针对画家沙台风已经在稍早8点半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而我们东森团队已经前往各地区准备好，要为您带来最新的台风资讯。先来看兰屿的部分，今天兰屿开往台东以及后壁湖的船今天只有1班，所以大批游客挤爆了开元港抢搭，就怕回不了本岛。那现场最新状况，连线给宇翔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现在所在的地点是在兰屿的开元港口，受到画家沙台风影响之下，现在正一步一步靠近台湾。那么今天从兰屿要前往后壁湖，还有台东的船班，通通都提早开船。现在呢，你看到这个售票亭前，在开船前就有非常多的游客就在赶快要来抢着买票，就怕搭不上最后一班的船班。另外，你从画面当中也可以看到，在这个候车机的地方，有非常多的游客就在现场要等候，待会9点半就是要来回后壁湖还有台东。带你听一下最新的访问。我有一点不舍离开这个地方，因为我们的行程还没有完成呐。我宁愿关岛啦，就是被他们这一群人
一直逼着要回台湾呐，因为我们兰屿的这个好弟兄在这里，他是岛主，对，就这样子啊。还是就安全层面，还是赶快回去的？是不想回去了，因为待了3天，不怎么爱回去了。另外，您看到在港口边这边，你看到这2整大排，通通都是待会要等着上船游客的行李，全都排得满满，甚至到后方哦。那么这一次花加沙台风很有可能，气象署不排除在靠近台湾过程当中，可能还会继续增强哦，因此不排除可能会以强台之姿袭台。那么现在兰屿天气来说，现在虽然还没有下雨，但是现在的强风都已经有测出7级的阵风哦，因此，请观众朋友接下来要往返离岛，还有在岛上的居民都要特别留意防台的最新动作。以上最新，把时间交还给棚内。不过今天东流线还是正常行驶，早上是以团客为主，乘客比暑假少了大约70%。现场最新状况，马上把镜头交给戴娟。好，花加沙台风呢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不过我们现在在高雄这个屏东的东流线这边可以看到呢，目前为止哦，这个东流线在今天都是正常行驶的一个情形。那你可以看到呢，不过今天在人的部分呢，乘客是少了相当的多。除了主要是因为今天是鬼月的最后一天哦，鬼月的时候呢，本来这个乘客呢，他们呢游客会到这一个小琉球去玩的几率就比较低之外呢，那么主要呢还是担心呢，在接下来还有台风的一个因素，也因此今天呢是比平常如果暑假来算的话是少了有70%，也就是今天大概预估今天会到这个小琉球去玩的乘客大概只有3000人会登岛，相当的少。因此你看到的，包括在船上的部分呢，当然机车的部分很少，还有一个部分呢，就是你可以注意到游客的部分呢也相当的少。今天主要都是以团客为主。我们刚刚也问到了团客的部分呢，他们说因为是在2月就已经呢决定了一个行程，所以没有办法更改。但是呢，他们本来是2天的一个行程，有可能在明天会来进行缩短哦。因为今天虽然是正常行驶的状态，但是明天呢会提早收班，大概是在3、4点的时候就会有一个收班的动作了。也因此，在这个小琉球的一个乘客，他们都必须要提早回到了东港这边。而在星期2跟星期3，预估是在整个东流线会影响最大的一个时间，主要是因为海上的浪会超过了3米以上，所以目前已经宣布会来停航的一个动作。这是我目前掌握的情形，再把镜头交还给棚内。好，谢谢戴娟。今年7月微帕台风来袭时，花莲马滩安溪上游出现了堰塞湖。如今花加沙台风又逼近，气象署预报花加沙台风可能会为花莲山区带来的雨量累积可以达到700毫米，到时候堰塞湖可能会达到溢流水位。而下游的光复、万荣、凤林乡镇5村里是拉上警报，在必要时会发布红色警戒，强制撤离警戒区内至少上百名居民。下面去看到观光胜地小琉球，昨天傍晚5点多出现了巨大的水龙卷。由于地点距离岸边不远，所以有不少民众看到时是惊呼连连，也纷纷拿起手机记录下这一幕。民众手机清楚拍下屏东小琉球海域上空傍晚出现巨大水龙卷，海水直冲云端，就像舞动的绳索般连接着乌云和海面。当地目击民众直呼真的好壮观，气象署也表示，小琉球周边对流强，加上西半部午后雷阵雨，热力作用影响对流剧烈，且在海面上就容易产生水龙卷。同时，随着花加沙台风逼近，外岛居民也得多留意，做好防台准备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